我是 Grace， 我热爱青春的奔跑，在晨光中，在雨幕里，在黑夜中，我热爱这种运动。青春的气息就在于奔跑，在于梦想，在于创造无限的可能。木星星以向荣，泉涓涓而始流，这就是我对青春的诠释。梦想其实一直在路上。 This is my dream and start here。 成就未来，嘉华同在，嘉华国际学院。